来，我敬你。倒酒呀！今天喝的好开心啊！来，来，我喂你喝一杯。你再喝呀。再喝，我喂你喝一杯。干什么？你最好离我远一点，我想一个人静静的。我是有老婆的人。别扯淡了，有老婆的人怎么会在这种地方？你走开！我要跟你喝酒。滚开！你神经病啊！给脸不要脸！去你的！来这边。哎 ，wait a moment, please。老板，结账。老板结账。啊，好的。小齐，3号桌的账单。好嘞。老板，我们玉米沙拉什么时候上？哦，稍等，我给您测一下。冰冰，5号桌的沙拉给人家测快一点。哎，好。 5号桌的玉米沙拉快一点。哎，这桌的账单给我。 Excuse me, 200, please. 棉姐，玉米沙拉好了。等一下。5号坐的。5号桌的。我来。 太太，你的玉米沙拉请慢用。